啊，三日都冇开市场，有一个阳性患者入咗去就封啦，所以要走到去边度买菜呢？呢个解放桥脚，度度都封，你睇，封，唉，头都痕埋。大家好啊，今日市场又封咗，市场都未开，交通又未开。走嚟食披萨，津堡披萨店。宝岗大道北。唔俾糖食，个门闩住，只能够打包走，点餐外卖。我系要坐喺度等攞翻去外卖。堵住门口。本来我是很想的任性。今日仲好嚴峻咧，八例啊，海珠區，所以交通未開翻咧，地鐵、公交未開，仲係排隊做核酸，排隊做核酸，排到咩嘅？剛剛驗核酸。唔俾糖食，唔冇人坐。兩個蛋撻，兩個蛋撻，一盒雞翅，一個披薩。八寸披薩。八寸披薩，雞翅，一個炸雞，一隻炸雞，兩個蛋撻，一杯可樂。這個是19.9，這個是26，炸雞和雞翅。杯可樂26，呢兩個3.9，蛋撻就係咁多，50多元，52元總共，52元。兩個雞翅，一個炸雞，兩個蛋撻，一半可樂，一個八寸嘅披薩，52，咁樣打包翻嚟，52元中午餐，市場都關埋啦，都冇訂食嘅，蛋撻好脆，啲皮啊一層層好脆。嗰啲蛋好滑，熱辣辣，只雞未食，只炸雞未食。呢個披薩食過啦，兩個奧爾良雞翼，所以交通。
再见了。